棉被晒久一点就可以杀菌吗？没有办法真的达到杀死的作用，但起码不会让它增生的这么快。听说冬被晒过太阳后，趁热赶紧收起来比较好，这是真的吗？包覆起来之后，它会有一个现象叫做反潮现象，又更湿。听说棉被里塞樟脑丸可以防虫害，这是真的假的？纯天然已经非常的少，都是它其实都是对一些化学性的物质，本身其实是致癌物。用对方法不抓狂，换季巧收看过来。换季的衣服棉被如何收纳，让很多人大伤脑筋。我们今天现场就邀请到三位来宾，教我们换季巧收的方法。换季收纳要做好，远离过敏源，疾病不上升哦。换季有撇步，唔惊收袂好。准备换季喽，可是厚厚的棉被还有大外套，该怎么收拾呢？该怎么收拾很重要，因为我们知道说很多人冬季的这些衣物收纳不确实啊。有人说来年的时候你就会大小毛病不断来算总账啊，李医师有这样的说法吗？对，因为其实棉被之中有很多尘螨，然后还有它其实在就我们在冬季的时候湿气特别是重的，尤其是在台湾海岛性的气候，对，所以湿气其实本身就会造成很多皮肤相关的疾病，甚至是过敏啊、呼吸道方面的疾病。那像以前啊是没有那种除湿机那些，像我阿嬷啊，她都是把棉被晒在太阳下大概6到8个小时，她才觉得就是够了，而且有人说是晒越久越好，说可以杀菌，有一部分对，有一部分不对，对，它其实没有真的有办法达到杀菌的作用，对，但是它主要是因为本身因为其实大部分像比如说霉菌或是说有一些细菌，它其实喜欢在阴暗潮湿的地方，所以它其实是提供一个环境，就是又不阴暗又不潮湿，对，一方面是干燥的效果，一方面又非常的明亮。 UV 其实紫外线有一部分还是会有一些，就是它有一个细菌它不喜欢的一个成分，环境就 对它是一个氛围它不喜欢，所以它其实会抑制让它的生长会变慢，虽然没有办法真的达到杀死的作用，但起码不会让它增生的这么快，才不会整件棉被摊开全部都是细菌跟尘螨，所以它其实有一部分老人家还是有它的方法的，而且晒过它因为比较干燥，它本身这个东西就变比较蓬松一点点，对，湿气少了它就会变蓬松了，对，湿气少，还有一个就是借由拍打的这个过程啊，我以前都觉得是把那些霉菌细菌打死啊，其实这个是做的是让它蓬松，对对对，还有灰尘打掉了，就是让空气流进去，我们知道说刚提到这个棉被晒太阳啊，除了这个晒太阳之外，有人说吼，在清洗的时候吼，是不是也不好清洗？因为棉被的材质这么多，有人盖羽绒，有人盖蚕丝，或者是有人盖其他一些羊毛被等等。沈大哥，这怎么做？其实很多专家都说，其实棉被是不能洗，可是以我的经验过程是什么都可以洗啊，只是你要把它分门别类。对，像有时候是像化纤的纤维，它就要水洗，那羽绒的也要水洗。那如果是羊毛蚕丝的话，它就必须要干洗，因为如果没有洗过，其实棉被真的是在我们睡眠的时间是非常长，可是真的会非常脏，因为它除了就是我们的油脂，还有我们的皮屑，还有可能久了之后环境久了，它就有可能产生尘螨。那如果说我们刚刚经由刚刚的曝晒，事实上它是没有功能的。对对对，因为那个东西就是像尘螨，一般正规的在我们学术里面，它最多就是大概5到60度，要持续10分钟。那我们的环境事实上是没有办法杀死它的。太阳光照射下来，差不多也40几度而已嘛。最多就38吧，我们38，台湾38，台湾最热的38，对对对，根本不足以杀死尘螨这个东西。可是有人就说，我后面外面给它加工，我用黑色的布盖着啊，增加它的，或是我放大镜等等。这有办法到50-60应该也很困难齁。原则上是没办法，他只是安慰自己啊，我这么认为，因为其实这种东西我都有测试过，你加个黑色的袋子，它顶多聚热3到5度，刚刚我们讲38嘛，3到5度就43啊，根本也杀不了。这是真的像李医师讲的，就是只能抑菌啊，你说要杀它是真的是没办法。你如果真的要杀死尘螨，就一定要洗过，就是真的要勤洗，好，有可能就是要烘，好，有可能就是要经过整烫，因为整烫熨斗的温度最低的，我们现在用得到蒸汽，要产生蒸汽是要100度嘛。对，那我们熨斗要才用到布上面，本身至少要123，就120到130度左右。对，所以原则上这些大概什么菌都会把它杀死掉。所以我们大家都觉得说，烫衣服连棉被，如果真的要杀菌拿也要拿那个烫衣机，这个来弄，熨斗也是有效的。对，可是现在房间很方便啊，就是外面很多街头都有那种自助洗啊，你就可以去拿去烘干一下。那烘干我们就设定60度，原则上
就可以了，就满就可以，可以死掉。对对对。嗯、哦，那我想问沈大哥啊、欸，像因为我们家有小朋友啊，那都喜欢盖羽绒被，它比较轻，那冬天要怎么收比较好？正常的话，羽绒被哈、哦，其实像我们其实每一个东西在收藏之前，嗯、我们一定要洗过。很多人都说我来年再洗，可是来年你要 很想象一下，这其实很恐怖、哦、因为所有的菌都在上面，你把它收起来，了一年对，像就是刚好有一个很它 很好的温床或者说一个天堂，那它长了很多菌，那你隔年再来洗，嗯、事实上，如果污渍放越久，在我们的文献里面是越洗不掉，越难洗，对，越久它越洗不掉，所以我建议说，我们要收藏之前一定要把它洗干净。嗯，那如果羽绒的话，其实我们就是注意一个，不要用真空那种包装收纳就好了。就这一个要是重点，其余的应该都还好。嗯，因为它真空吸附的话，羽绒会扁掉、嗯，那有些梗会被折断掉、哦，因为被脆化掉了、嗯、啊，隔年它就变得比较不那么蓬松了。嗯哼，对。那网络的谣言爸爸John，我们来看今天的 Miss Q。听说冬被晒过太阳之后，趁热要赶紧收起来比较好，这是真的吗，沈大哥？假的、嗯，可是就像我们吃东西要趁热吃才好，那棉被的收纳不是也是如此吗？不是啦，因为如果说你趁热把它收起来，我们把它包覆起来的时候，它会有一个现象叫做反潮现象，哦、因为它会冷却掉了之后，它你把它包住之后，它就会反而变得有水蒸气在上面，那你又给它湿度了。哦，就等于是说，像我们在吃东西上面盖一层保鲜膜，然后它预热的时候湿，有时候把它封起来。最简单的是我们近视的人啊，吃面、哦、眼睛不是会雾掉吗、哦？就是同样的逻辑啊，它就你把它盖起来之后，它就变水汽，就会反潮，就盖在那表面、嗯。那你的棉被本身它就会反潮，又更湿。那更湿的话，跟刚刚的作用又没有了，又反作用。所以你一定要把它收进来之后，让它冷却，慢慢冷却，它就会没有那湿气在里面。那要冷却多久才可以收起来啊？大概正常的话应该不用半个小时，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就可以了。嗯，对 对。那如果说有一些主妇就是真的太勤劳、嗯、已经马上收起来，来对一点发霉了之后，或是有霉味怎么办？其实如果有霉味的话，其实有一点麻烦了、啊。正常的话，比较懒惰的方法其实是可以去烘干，其实它霉味就会有降低。哦，霉味降低。那如果真的是你比较认真的主家庭主妇，就有可能真的要洗过了，因为霉味是真的是要准备滋生细菌的，它其实是有菌在这里面的。那我们刚刚烘干只是把它一样的道理，是抑菌而已，那菌还是在，只是说它没有比较那个味道没有那么浓。那如果说我们真的要让它防止它发霉，就是真的要洗过。其实因为霉本身它属于一种真菌，那其实真菌在对我们的呼吸道来说，它其实都会是一个过敏源，本身就是一种过敏源，大部分，然后包含甚至像尘螨也是，尘螨是占其实全世界的所有的过敏性疾病里面，尘螨是最大的、最大宗的过敏源。像那种羊毛的啊，还有蚕丝的，像那、嗯、我都觉得好难收拾哦。就是、那该怎么去把它对收纳起来？收纳起来。像我们刚刚讲的羊毛跟蚕丝，事实上它是比较贵重的棉被啦，事实上它是几乎是棉被里面最贵的东西、嗯、因为它是属于就是动物性纤维，它是天然的，所以它是因为它没有办法量产，所以它价位就比较高、嗯、而且它也只能干洗，可是干洗会有一个缺点、哦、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有可能我们的口水啊或是汗渍，它是水性物质，它就没有办法洗掉、哦、对，它就会变成说我原本多脏送去洗洗衣店洗，还是一样脏，就是还是这样。因为送去洗衣店，它只能洗掉简单的灰尘跟油脂而已。如果说我们真正的一些很脏的，像口水的印啊，那个就在干洗的系统里面是洗不掉它的。对，那再来就是冬被跟着樟脑丸一起收纳，据说可以防虫害，这是真的吗？假的、啊？为什么？对啊，我可是衣服大家都说一定要放樟脑丸啊。其实那是以前的观念呐、啊，其实现在的樟脑丸，你给它仔细看，它事实上叫耐丸，嗯，它是一个化学成分的东西。那很多人测试过，它事实上没有这么想的那么驱虫，那么效果那么大。其实如果用我们的角度来看，事实上你收纳之前一定要把它洗干净，很多人都没有洗就把它收起来，这才是真正最大的问题，而不是你放什么东西。那你放樟脑丸进去的时候有一个缺点，有时候不小心衣服印到它会变色、嗯、那你衣服就有可能洗不掉、哦、甚至有时候因为刚刚那个味道会被你的衣服吸附嘛，好臭、哦、对、啊、我要讲这个，如果它是只能干洗，原则上你洗完之后那个味道还在，还在，对，因为其实樟脑丸现在纯天然已经非常少，都是，它其实都是对一些化学性的物质，那那些物质其实都是增加皮肤表面刺激，可能会一些异位性皮肤炎的产生都有可能，
对，那另外还有就是它本身其实是致癌物质，其实对皮肤都是不好的，对身体都是不好的。对，这就要讲到我小时候，因为阿嬷都用这个，然后每次我们闻到之后都会头晕恶心，对，然后又想吐，所以我现在有小朋友之后，我都不敢用。那我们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除虫的方法？有没有？尽量让这个空间干燥。我们依我们的角度去看是怎么干燥的，越单纯越好。那就是一定就是确定要收纳好，那你的环境是干燥。那当干燥的时候，细菌就不容易产生，就不容易滋长。开除湿机，你要让你的就是物品啊，衣服你要把它有一个空间，因为你要靠它有对流。如果它挤着，事实上你的热空气根本进不了啊，那冷空气也出不来，所以它湿还是湿啊。